大川乡公所定定自治条例，每一位乡民会当领取2000元的振兴经济甲关怀乡民礼金。今年一月，每一位乡民都已经领到。这笔预算主要是来自振兴轮胎创办人罗杰叶牵手两票。在2011年过生的时阵，来予乡公所11万23岁。啊，那罗杰是伫今年过往，伊个至少会够16亿23岁，移住到大川乡。近期国税局已经申报发头一笔5亿23岁到大川公库。今年一月份，大川乡公所发给乡民一人2000元的振兴礼金。最近国税局先把振兴创办人罗杰的23岁先拨5亿入去公库。消息一传出，不少大川人士正期待，会当阁发一届礼金。啊，就是大家拢咧期待，讲伊会做3座花啦。哦，端午节啦，中秋节，再过年。结果今年是都有一过啊，都点点啊。对的，应该多多少少有去支付小朋友的东西啊。大川乡长游贤讲，乡公所这几年不断进行多项重大公共工程，嘛起好真侪社区活动中心，特别是当地在兴建当中的联合幼儿园等等，都是干净的工作。振兴董事长啊，一下税哦，有进来5亿7000万。因为针对我们乡内的一些建设哦，包括我们还有一个图书馆哦，要新建，还有我们3个活动中心、社区活动中心，以及都市计划内的道路的新辟，它都有在做整体的规划。当然还是财政许可下，我们还是会尽量去做啦，但是还是要在整个财政的运作哦，它能够怎样落实真正对。乡民的福利，他来去做整个大村乡的发展。乡长强调，是不是会阁发振兴礼金，要看中央的政策。若是中央要发振兴礼金，乡公所嘛有定定自治条例，麦当来配合发放。眼前也是先以强化乡内的公共建设为主。大庄新闻中向大川采访报道。